启示录第15章。后来，我阁看见伫天顶有另外一个大阁奇的景象出现，有7个天使掌管最后7个灾祸，因为上帝要降这个灾祸，将伊的受气拼到尽。我阁看见亲像有火掺伫内面的玻璃海，嘛看见遐个得胜的人，因就是已经脱离迄只受的伤，甲用数字来代表名字遐个人，因徛伫玻璃海里，手提上帝予因的骑琴，因唱上帝的罗卜、摩西的歌，甲羊羔的歌，讲：主全能的上帝，你的作为大国奇异，万王的王，你的道路公义正直。主啊，什么人敢无敬畏你，敢无荣光你的名？因为只有你是圣，万国拢会来伫你的面前敬拜你，因为你公义的作为已经显明。我阁看见天顶的圣殿已经开，内面有下见证的会幕，掌管7个灾祸的7个天使对圣殿出来，穿清气阁光亮的幼麻布的衫，胸坎下金带，4个换米的一个，将7个金碗交予迄7个天使，内面堆满永远活地的上帝的受气。圣殿内充满对上帝荣光甲关灵称出来的烟，一直到7个天使所掌管迄7个灾祸结束以前，无人会当进入圣殿。